大家好，今天的影片是要教各位如何证明商用电表的红棒跟黑棒正负极的直流电压是接相反的。还没订阅的朋友，请帮我在右下角按下订阅。我们准备开始。哦，我们拿到一台商用电表，它这边都会写，右下角都会写正。左下角的写负，可是我们这种商用电表，它去量电晶体啊、二极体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电压是相反的。那我现在教各位去如何证明说，我这一个红棒输出的电压是负电，然后黑棒输出是正电，我证明给大家看。首先，你们先把电表转到 OHM 档，好，随便一个档位都可以，随便一个档位就可以。然后你们去找这种发光二极体，好，正常的发光二极体。它发光二极体，它这个上面有，它标示的非常明显，它上面有一条横切线。你从这边看有没有？它有一条横切线，这个绿色这一条横切。哦，它这边一个发光是圆的嘛，它上面就变消一条，这一个地方就是它接负电。你看我接负电哦，假设说这个红棒是正嘛，假设我们照它的红棒是正去接，我们去接它的，哦，红棒是接正。这样接，我们照它的商用电表的设计去接，好，接一下，你看不会亮，完全不会亮，所以我们现在把它颠倒边，你看我把它颠倒，你看红棒我给它接到负的，然后黑棒接到正的。没有，甚至还会量出阻抗，还有阻抗都会量得出来。把灯关掉，有没有发亮了？有没有这样发亮？拔掉就没电，拔掉就没电。所以说我们商用电表有的电表它设计是这一个红棒是负电哦。然后黑棒是正电，你们可以利用这个二极体去测试，就可以了解说为什么会这样子接。好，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在右下角按下赞，我们下次见。